作家李昂伫咧面册写讲，少年学生坐迫害者唔让位，佮点名台北市长蒋万安爱出面回应。这几冬因为迫害者问题引起族群对立，这社会敢有需要迫害者呢？是引起讨论。这迫害者是依照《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》的规定。卫福部表示，有拍算要放领迫害者的对象，不过是无考虑要取消迫害者。 列车入站，民众排队上车，台北捷运人是真多。有名的作家李昂20暗时发文讲，伊坐捷运的时阵，拄到少年人无愿意让位的状况，甚至是点名台北市长蒋万安，爱明电迫害者的使用方式。文章出来了后，嘛，互大家讨论得真热。 我觉得是少数，台湾的年轻人应该也都是很自律。年轻人有他的难处，每个人都有难处啊，所以有时候这个就是要说清楚。会有一些老人家会觉得这是他们专属的，不能让其他年轻人做。一个民众认为讲迫害者唔是色无共，你也真正认为伊无共。嘛有人认为讲，有当时少年人的身体嘛会无爽快，安尼一直去逼伊让位刚好，会造成少年人就算身体无爽快嘛会忍落来，唔敢去坐迫害者。 废除的话，也不用特别解释自己到底哪里不舒服啊，对啊，就其实会让的就是会让，不会让的就是不会让。射不射倒是没重要，但是公众的心在你的心里面，你应该要有这个意念，愿意去帮助人家。其实迫害者是照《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》第53条第3项的规定去设的。主管机关卫福部讲，身障权法修正案的草案已经研议要放宽建议去责对象，但是未取消迫害者。台北市府希望大家互相尊重。北捷也有一句标语啊，叫做 #， 也许他有需要，只是你不知道。我想彼此尊重、相互体谅、彼此沟通，这是台北捷运文化的重要成分。迫害者无让位目前是无法通法，一直拢是宣导的方式，鼓励可抗。台北捷运呼吁所有的旅客发挥同理心，甲为让互有需要的人，不管是大人、有心的人、身心障碍者，还是身体无爽快的旅客，若有需要嘛会当到政务柜台去领迫害大纸，无需要任何证明文件，拢会当免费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